No more flu, cold and cough。了解更多傷風感冒咳嗽。傷風是指頭赤頭痛、頭額面頸胸微汗、鼻塞鼻涕長流、發燒發冷、咽喉紅脹腫痛、聲音沙啞、扁桃體炎、四肢全身肌肉酸痛、怠倦、發燒發冷、無胃口、咳嗽痰多結黃或綠、胸悶氣短、支氣管炎。普通感冒是由鼻病毒、冠狀病毒及副流感病毒等引起，這些病毒存在於病人的呼吸道中，經飛沫傳染給別人。發病時，多數是低熱，很少高熱，病人鼻塞流涕、咽喉疼痛、頭痛、全身酸痛、疲乏無力。